大家早上好，启伦说天气来为您关注辽宁天气。提醒咱辽宁家人们哈，今天一定要到户外去走一走，感受一下春天气息。天儿真的是太好了，温度给力呀！今天全省各地除了大连和葫芦岛最高气温是在13到14度之间，其他各地的最高气温都会来到20度上下，很多地方呢都会超过20度。中午前后呢，真的是暖暖的，非常的舒适惬意。不过呢，今天风力较大的地方还是有的，像大连、鞍山、营口、辽阳地区以及本溪市区东港风力强劲，偏东风阵风风力会达到7到8级，外出注意防风。同时啊，吹偏东风的时候呢，这种湿凉的感觉会比较明显，局地呢还会泛起雾气。另外，今天还有下雨的地方，沈阳、抚顺、本溪、铁岭地区和神府示范区将会出现零星小雨。到了明天，一波弱冷空气将会影响咱们辽宁，受其影响呢，全省都会下雨。明天白天到夜间，抚顺、本溪地区是有中雨，其他地区呢是有阵雨或雷阵雨，但是对气温没有什么太大影响。所以，纵观本周余下几天的气温走势来说呢，都是保持在一个稳步上升的这样的一个通道当中。但是，一早一晚天气多少有些凉意，还是要注意适时的增减衣服，早出晚归，注意适当的保暖。好了，启伦实时给您关注辽宁天气。